要写7啊。第7节对。OK， 第二，信主耶稣的人千万不可以跟谁分开？跟主耶稣分开，对不对？因为离了主耶稣呢，我们的属灵生命会不会能够长大？不能长大。所以正如脱了葡萄树的也是如此。所以信徒应该以谁为中心？要让谁住在你的里面？耶稣。而且要让耶稣在你的生命当中做第几位啊？第1位。第1位哈，那就是在第几节啊？我是葡萄树，你们是枝子。第5节了，写第5。所以你要知道说，你随时随地。第2节第5。第5节，你要知道你需要在耶稣基督里面，你要知道你不能够离开耶稣，好，是不是啊？那你要知道，在这个世界上，除了耶稣，有谁可以给你把握说你的灵魂被得救？除了耶稣，还有谁？没有了。所以耶稣是唯一的救主，你需要耶稣，好不好？好。那只要你诚心悔改，主耶稣都要接纳你成为他的儿女。你要不要跟你的天父有亲密的关系？要吗？要的话，你就要常常跟怎么样？要常常想到有耶稣住在你心中。你要想到你要读圣经，你就勤读圣经。请你们要注意来教会、来读圣经、来祷告这些不是一个很难的事情。你要感觉是一种享受，对不对？我问你，如果你跟你的爱你的天父上帝在一起，比如说你跟你的情人在一起，你会快乐吗？会快乐吗？一定快乐的嘛，对不对？但是我们的天父比我们的情人更棒，对不对？他很爱我们，好不好啊？来，我们看第3节，主耶稣的门徒会多结果子，叫上帝的荣耀。所以信徒当借着传福音的好事，多结果子，成为基督的什么见证？好，我们来看第几节啊？多结果子叫做第8。你们要多结果子，我父就因此得荣耀，你们也就是我的门徒。当你传福音带人来信耶稣，当你有好的行为的时候，对，其实呢是上帝祝福你。我曾经讲过一个例子，我说有一个老阿婆啊，她种了很多菜，种完菜之后她去哪里啊？卖，然后她就扛啊，很辛苦啊。半路的时候遇到辘理车，那个辘理车要把她救上，要把她给她载上去。你认为那个老阿婆有没有把东西放下来？没有。最后那个辘理车载她有没有得到快乐？她有没有得到真正的帮助啊？没有。所以当你信靠耶稣，你也要把你自己交给谁啊？耶稣，那你才有办法真正经历在基督耶稣信。你要来读圣经，要来祷告，多来找传道，跟我们一起来读圣经、祷告、靠上，好吗？你也自己可以读，但是也可以来呢去帮助，好不好？第4题。刚才我们讲读圣经好像吃东西，对不对？祷告呢？祷告好像呼吸，你要不要呼吸啊？要。我们一起来念。信徒也当常常什么祈祷，因为我们若常在主里面，主的话也常在我们什么里面。凡我们所愿意的，祈求就蒙什么应允。所以你们要祷告，好不好？好。你什么时候要祷告？你很心烦的时候要祷告，甚至你不想来教会的时候也要祷告。我记得那天3月我们有机会把话讲完嘛。我说我们不想来的时候，很可能就是我们最什么呀？最需要来的时候。我不会勉强人来，但是我要说的就是，当我不想读圣经的时候，就是我最需要什么？读圣经的时候。当我不想来教会的时候，可能我就是最需要来到上帝面前。那你要怎么做？你可以说，关传道又来叫我了，我自己心里面是不想去，对不对？但是主啊，我知道可能应该要去。求你帮助我，给我渴慕你的心，好吗？当你有一天不想听上帝的话的时候，但是你知道你其实错了，你要怎么样？你要求上帝，会真好吗？你要求上帝让你有一颗心，就好像祷告。当你不想祷告的时候，你说上帝啊，请你给我想祷告的心，因为我知道多亲近你，就是最丰富的。我问你啦，如果你是总统的孩子，但是你从来不跟总统讲话，不跟总统讲你的状况，你会不会很可怜？你是总统的孩子，不向你的总统父亲来请求他帮助你的生命，不是很可惜吗？当然，如果你是总统的孩子，我相信你不仅仅是请总统来帮助你，也是享受跟总统在一起的事情。所以，我们来到上帝的面前，不单单是要求上帝帮我们什么，而是他跟我们在一起就是一份享受。那来到教会就是再一次经历上帝要我们跟基督徒在一起，你明白我的意思吗？所以第4题说，
你们也当常常祈祷，因为我们若藏在主里面，主的话也藏在我们，凡我们所愿意的祈求，就给你们应允。那就在第几节啊？也是第7节。有没有看第7？第7节，因为这里说，就是说我们在耶稣里面有个具体的表达，你就会这样读经，不要祷告。哇，真的是好像你让你自己有机会享受从天上而来的祝福，满满的祝福。有人问说，你爸有钱吗？我说我爸最有钱了，全世界最有钱就是我爸。臭你爸最有钱。天父爸最有钱啊！不要误会啦，我讲的是阿爸天父的，所以我爸最有钱啦。你知道这个是谁讲的？有一次有一位牧师的女儿，他跟他讲我阿爸最有钱，他旁边爸爸就在那边笑，怎么想我最有钱？他说臭美，我不是讲你，我是讲阿爸天父。那这个有一次，这位牧师跟我们分享，那就很受鼓励啦。你要知道你除了有在世的父母之外，还有一位阿爸天父在天上。你不要小看他，他愿意看顾你。我的叔叔说啊，我叔叔60多岁，我帮他看书店，他说啊，人穷，志不穷，志不穷。那我觉得基督徒可以用另外一句话来说，人穷，人如果真的很穷。但是心灵可以为耶稣丰富，也因为你的心灵丰富之后，上帝就会懂得赐你智慧来经营你的人生。真的，你不要看小基督耶稣，真的。保罗也说，以前我用外貌看耶稣嘛，但是如今呢，我却怎么样子呢？我却不再从外貌看耶稣。还有，我发现到我以前我错过了很多听道理的机会。后来我听到一个牧师讲到，唐崇牧师讲到。我就发现为什么我以前会做这么多错的事情，就是没有好好读圣经，或者说有时候自己读也读不太明白，那没有去听好的讲。所以我觉得你们能够来1堂、2堂、3堂、4堂礼拜，我都欢迎。为什么？因为我觉得你们每一次来上帝一定会赐福你们。所以我觉得说信耶稣就是在人生当中磨刀。你有什么叫磨刀吗？有一次有一个人呢，他很努力砍柴，很努力砍柴，很努力砍柴。可是那个树总是砍不断，你懂为什么吗？刀没有磨。那我们的人生可能有时候跑错路，或者有时候做什么事都不顺，很可能你的刀要被，就是要在主的面前得到上帝给我们的智慧，你明白吗？你说光传道啊，你有些人说，你有读过这个书啊，读过这个书啊，除了你做传道，我说做传道是很丰富的，祝福人家，因为把上帝最宝贝的祝福。光传道回去马来西亚9月30号，还是要做传道。为什么？因为这个圣经我要继续读得更明白，然后我要更加了解，我的心理也更丰富，然后我要怎么样？我也要跟别人分享。那在未来的3年里面，有几件很重要的事情要做，对不对？那我要把我的传道的工作做得更稳，因为今年我才第1年开始全时间做传道，前面4年是念神学院跟哲学所。那我要讲的重点是，现在就是要更了解主耶稣。要更遵行主耶稣，要更相信主耶稣，还有很多地方要上帝来带领，就是一生的。所以不但我要认识耶稣，你们也要认识耶稣，好不好？你说光传道不能认识耶稣才有办法跟我们讲，我只是认识很少，我还要更认识。所以你认为你认识很多了吗？也许我们所认识的是皮毛的皮毛，有没有可能啊？光传道可能认识只一点一点，所以我更加认识耶稣，我的生命就可以突破。所以我很勇敢的要传耶稣，我很努力的要传扬耶稣。我到处去找人信耶稣。今天我很高兴有一个机构的一个负责人找我说，叫我再去关心老人家，我好高兴哦。这个拜一我又跟一个传道讨论说有没有可能合作那我们可以再带领更多人信耶稣。他又讲可能有一个机会，我到处找机会要带领多人来信耶稣。为什么呢？因为信耶稣真好，而且我希望你们常常来，好不好？慧珍姐，好，上影弟兄。希望今天晚上可以成为你的一个祝福，好吗？那读经祷告都对你生命当中有什么很大的什么祝福啦，好不好？那慧珍，我们还要好好的信耶稣，因为里面好好信耶稣，可能我们很容易掉进陷阱。我常常跟原池德茂哥说这个陷阱的外面是蜜糖来的，里面是毒药，外面是蜜糖。里面是毒药，外面是蜜糖，里面是毒药，外面是蜜糖会信你吗？很信你，因为是蜜糖。毒药毒死你，但是里面毒死你。
所以各位亲爱的朋友，我们信耶稣的人哈，上帝给我们智慧，去看什么叫做命盘，里面有毒药，那你就不敢去亲近那个命盘，好不好啊？这个世界上有很多命盘要把你刷了。圣经里面有一段说，就是常常要提醒我们要留意，什么危险的地方，我不会跟你说这个可以，这个不可以，因为我鼓励你读圣经，因为圣经给你走原则嘛。上帝没有说我可以不可以这样，都没有写清清楚楚给你听。但是圣经讲清清楚一些原则，好不好啊？好，对不对啊？我觉得信耶稣人很有福气。那德茂哥常常跟我这样分享，他说他愿意常常来教会，因为他觉得在教会里面，他可以学到很多宝贝的东西，对吗？所以德茂哥他愿意每一天来。德茂哥是不是没有事情做？德茂哥可以去做很多事情，但是他还是愿意来，为什么？因为他觉得把这个时间投资了，他的回馈是很大的。你知道什么叫投资吗？投资，你钱放下去会不会生钱？这个叫投资吗？当你的时间放在这里的时候，上帝会祝福你，你得到的回馈是很大的。所以你不要，就是要好好的来认识耶稣。如果你还不明白为什么我这样说，你要常常，你要问明白为什么关传你这样说。所以上瘾现在开始好像有一点愿意的心嘛，今天愿意来信耶稣，这个是你的聪明。对不起，坤你今天好像愿意来信耶稣，这个是你的祝福了，好不好？好。那上瘾也曾经有这样的愿意的心，我相信未来你还是有这样的心，你是蒙福的人啊。我记得第一次你告诉我要受洗的时候是在2月份的时候，特别是我还没有回马来西亚过年，应该没有错是2月10号，那我就很珍惜你那个信。上帝会赐福你，给你力量。人生如果有什么困难，上帝要带领你，好不好？有一些过去的事情，我们还是要面对，对不对？但是呢，上帝要带领你过。我常常跟元慈、跟德茂哥说，过去的还能够找回去吗？过了，但是现在跟未来在你的手中，对不对？所以你要好好经营。可能走错一步，要补是补回去，对不对？但是如果你现在愿意补，明天还有没有希望啊？有希望很大了，对不对？我记得有一个吸毒的人，吸毒有没有错？很错。后来他是信海洛因，今天他信了耶稣，他开始念神学，他现在甚至有女朋友，他可能以后要结婚。他给我的感受就是他已经信了耶稣，上帝真的改变了，变成另外一个人。你看他的身上还是有一些老大的那个声纹，可是你看他讲话。很像传道，意思是什么？上帝改变你，愿不愿意让耶稣改变你？愿不愿意有一个新的开始？那要不要付代价？要不要？要持之以恒，好不好？那现在传道继续教导，新来的传道也一定会在主日崇拜很好的跟你讲道，一定有一些小组聚会，让你可以得到一些装备，对不对？那我们也会请不同的转移来，可能7月份我们会有真主节目师给你们4个晚上的陪灵布道会，布道陪灵是很丰富的一个属灵的封面，你们就可以学习很多很宝贵的信息，好不好？慧珍，好，所以你们每一个晚上都可以来，好不好？每一个晚上我都欢迎你们来，然后你们都可以得到很大的祝福，好不好？所以我们都欢迎你来，好不好？好，你要祷告，你要祷告。第5。主耶稣的命令是要信他的人能够怎么样？彼此怎么样？相爱，不止信徒要保持什么？紧密的联系，相亲相顾，相互相亲。那彼此相爱在第12节。是这世界上的人，有一些人说比基古比基的话，什么叫比基古比基？你没有听过？比基古比基就是自己顾自己啦，比基古比基啦。什么话？好啦，我这是跟你讲一个比较开玩笑，就比较什么幽默的话啦。比基古比基就比基就自己，顾比基就顾自己。先唱都这样子讲话。比基古比基啊。先唱。偶尔我们学2句哈，来彼此弄大家有趣一下是没有关系的。比基古。比基古比基，我要学会了。所以我们做信耶稣的人可以比基古比基吗？可以。不可以。不可以。基督徒跟基督徒。善你的事就是我的事，德茂哥的事就是我的事。你就站起来这样，然后呢就怎么样？自己的别人的事就是我的事情，对不对？好像我们一个身体啦，
手指如果痛，跟脚有没有关系啊？有啊，就是我身体的一部分。所以如果上也是我们信耶稣，也是我们教会的一份子。如果他有什么事情，也跟我有关系啊。对啊，婚姻如果他信耶稣，他是教会一份子，他有什么事情，也是我会很难过啊，对不对？像有一次志成哥说他要回去台北，我心里面突然间感觉到很什么？没有气。好啦，那时候他说他回去了，但我有一点什么呀？好像有点难过，哎，有一个朋友要离开我了，然后我就很难过，对不对啊？那我们是族里面的什么兄弟什么姊妹，所以你们有什么事情要跟传道讲，好不好啊？好。啊，随时可以跟传道讲，让传道可以关心你，为你祷告，可以来陪你嘛，好不好啊？第六，主耶稣遵守天父的命令，借此表明对天父的爱，这样信徒也当遵从诫命，表明我们爱他，好不好啊？好。我们要不要遵从上帝的命令？要。要哈，那是第几节啊？第10节。第10节。好不好？我们来写第10节。好。所以我们信耶稣基督的人呢，怎么样子呢？我们要在耶稣基督里面怎么样成长？我们要听上帝的话。你盖一个房子，如果地基不稳固，会不会塌下来？哎。主耶稣曾经讲过一句，他说：“听了我的话又行的人呢，就好像把屋子呢建筑在磐石上，就说建立在很稳固的基础上，好不好啊？”好。我们来看第7题。常常在主耶稣基督里面呢，主也常在他里面，这人的属灵生命就可以渐渐成长，并且多结果子。故此，当借着崇拜及可修，让主居我心。这是第5节。第5节，对。那意思是说，你做礼拜的意思就是说，你愿意让上帝去守护。然后，个人也要读什么？读圣经跟祷告，好不好？好。我们现在来看后面一面。还有坐不住了。没有，很快就要结束了，剩一点点而已。好，我们放一下多5分钟，好不好？对吗？你再一下，等下我们拍一个照才回去。基督是住在我们的什么里面？你们写主居我心，我先把答案写，然后我再总结，很简短了。来看第5页，中间写主居我心。主居我心。啊，在上面不是有一个主居我心啊 ？OK， 然后呢，上面掉下来，主居我心，主居我心放在中间。最中间，就主耶稣住在你的心中嘛，对不对？还有居首位嘛，对不对？主居我心，主耶稣居我的心，主耶稣住在我的首位。好，最大的是谁？我的心中最大的是谁？基督。主耶稣，对了。那主耶稣如果住在我的心，我要怎么听他的话？你要读经，所以上面下来要怎么样？读经，好不好？啊，你要读圣经才知道上帝的心意是什么啦，对不对？你不能够空想说哦，上帝要我这样，上帝要这样，你要读圣经。所以上面是读经，这边是读经。读经。上面这写这个。对，主居我心啊，这里是读经。读经哦。读经啊，你要从上面，上帝要跟你说话，你要怎么样？你要读圣经，读经在这里，读圣经。啊，读经。好，对吗？关颖，读经。那你要跟上帝说话要怎么样？祈祷。那这里呢？这里要祈祷。这边写祈祷。因为这边。下面了。对。祈祷。对。最下面这个。啊，对，祈祷啊。这里啊。对，祈祷。祈祷就是这个字嘛，对不对？祈祷在上面有写，对不对？你要上面下来就是上帝要跟你说话，你要读经嘛。你要跟上帝说话要怎么样？要祈祷，对不对？然后呢，数章12节要讲的是说要相交，相交就是说基督徒跟基督徒要彼此相爱，并且相交。15章12节，对，相交，对，相交，对，在这里，这里要写相交，就是说基督徒跟基督徒我们要团契，要相交。第6页啊。对了。第6页相交。这里相交，相交就是团契的意思。相交。啊，相交在这里，全部答案都在这个词里面，全部答案都在这个词里面。OK。相交。对。那最后一个是不是见证？对。不是，这祈祷在这里。祈祷在这里。对，这里是见证。OK， 好，那见证就是说，你跟非基督徒在这里要见证。见证要写这里，见证在这里。见证要写这边，见证在这里。好，
见证就是说你要把别人呢带到信耶稣，这里是见证。对，见证这里祈祷。不是，祈祷是在这边，这里是遵主而行。对。可以吗？这里是写遵主而行，最后一个写遵主而行，这个4个字写在这里，遵主而行。好，遵主而行。结果为什么会做不住？你要祷告上帝，让你可以学习更加遵行，好，帮助你带领，好不好？那你看哈、给点时间，我们的弟兄把它写完，我们就可以结束啊。好，那这里面要给他遵主而行，可以吗？主而行。我要跟你解释一下，用一点点时间解释，不要放光，不要关起来先。然后这里写祈祷，祈祷啊。好，你这个怎么记呢？我跟你讲，首先那个在中心这里面，就说谁住在你的里面啊？主耶稣。那主耶稣如果要跟你说话的话，上帝要跟你说话，你要读什么？读经。你要跟上帝说话，你要不要祈祷？然后你旁边有2种人，一种是非基督徒，你要传福音给他；基督徒你们要跟他彼此怎么样相爱啊，叫相交。然后呢，如果你的生命的轮子要会转，你要遵行上什么？神的话。神的话才能够使你遵行神的话，然后你读经、祷告、祈祷跟相交跟见证，都是因为一颗跟耶稣很亲近的心，很甜蜜的心，好不好？那你可以做成这些事情，不是觉得说哇，每天要来做礼拜很辛苦了，不会，你会觉得很甜蜜，好不好？主居我心也有做礼拜的这个意思 ，OK？ 好，那我们最后呢来念这个金句好吗？金句。你们若藏在我里面，我的话也藏在你们里面。把你们所愿的祈求，就给你们成就。约翰福音15章7节，我们一起来祈祷，然后我们拍个照，我们再回去啊。好。天父，我们感恩你今天带领惠生姊妹、上颖弟兄、婚颖弟兄、德茂弟兄跟原始姊妹来到这个当中，我们一起的来学习，怎么样可以学习来经验你，你的圣灵继续在我们的里面感动我们，赐福我们。让我们常常来到你的面前，常常领受你的恩惠。我们感恩你听我们的祷告，带领我们夜间休息的时间，奉基督耶稣的名祷告。好，我们现